台南市议会每一次的定期会还是临时会，我们可以看到议员出席的同时来质询，这款的出席跟问政表现，台南议会观察联名我们进行到冰冻。台南市第四届第一次定期会冰冻的过来出炉，总共选出到十五位优质议员。那这一次的议员里面，优质议员共十五位，那有五位是新科议员。其实这代表说，我们可以看到青年世代在从政上面有非常良好的表现，是值得嘉许的。那许多这个比较资深的议员也用他们的这个经历啊，然后在议会里面啊为人民发声。那我们相信说，这种由公民团体去做的评鉴，那这个评鉴作为这个议员的民意的基础的话啊，也对于日后啊，这个民众在做投票的时候，参考上面有一个非常好的依据。这回有几个官分别是无党籍的尹爱达利、国民党的蔡玉辉、林美燕、林面就蔡中和等四位；民进党有陈怡丁、陈宏武、朱正轩、黄兆辉、李宗翰、李克伟、陈皮玉、甲新加坡，佮王宣茂、甲李伟迪等十人。十个位有几个官，其中佮有包含着五位是初任的议员。他们花了这样的时间，然后来帮所有的市民把关，看看这个他们选出来的一些民意代表、代议士们在议会的表现有没有符合市民的期待。那这边真的很感谢我们的台南议会观察联盟，这等于是一个透明的机制，让代议士他的问政可以更大程度的接受公民的检验。非常谢谢台南议会观察联盟给予我们这些新科的一个肯定，然后我想他们对于在我们的资讯上、出席上都下了很大的功夫，啊，我想这样的功夫也都获到了认可，然后那我想这也是对啊支持我们的选民的一个交代。就像我刚刚讲的，真的不知道他的评鉴的标准是什么，但就是说，我们把最好的自己给表现出来，扮演好监督还有争取的角色。那很感谢这一次有荣获这又是议员，那我想这是一个好的开始。这回冰冻办法包含着议员发言、甲质询议题、各有专家的指标、甲在地关怀等等不同款的项目。冰冻的召集人刘炳瑞表示讲，议员是民意的这代表，出席会议质询监督就是政见是直接。尤其是讲这回十个位的这优质议员当中，有五位是初任议员，比率高达了33%。虽然讲是新进议员，但是表现让人看得眼来。优质议员继续努力。蓝天新闻台以上议会采访报道。